对，我12.飞啊，我落了，我可以往里面搜着走。眼镜，内衣。我们要走在一起。得，公得。有点子弹可以吗？我很抱歉，我很抱歉，有那味儿了。2群满了，你看1群满了吗？1群满了没有？我2分钟、1分钟就够了，一般般人在说啥？那还要管一下。谢谢小霞加入粉丝团，我很抱歉。这圈里没跳人吗？废话，前面跳一队呀、咋没人呢？我说咋这么你小心点。详尽平和。1群还有80个，那照这样子说得建3群了哟。他喵好贵呀，2000人的群，1000人的群都要300多块。就建个500人的群算了，500人的群还有免费的。我这边有人，兄弟们。需要我帮忙？没需要啊。谢谢随性的我，谢谢印记。标点位置1号点有一个。不要爱上切身哟。后面要看一下。各位站长，空投掉我们这里。糖糖都不说话了。糖糖。砸脸。哎，听到了。在楼顶。我这边楼顶吗？对。糖糖，我靠！你俩啥时候这么亲密了？哪有在楼顶啊？Are you sure？ 我舔了空投。你舔完了？我。谢谢坠泪的恶魔的眼镜。哇塞，都拉过。走，上去。你就在3楼。又是。上去。
在下面拉人，上3楼。艾斯，打完收工。这队人还不算太丧心病狂的那种。You are my Destiny。You are。我的3级甲、3级头都爆掉，你知道吗？可惜了。对，铁铁你又保护不了老板。等下我们临走之前拜一拜。没有，我刚刚在外面等他们过来的，然后那个空投，他们过来舔了，我看。我说你别信他的，小张。我跟你说，我当时观战视角看得一清二楚，他认雷认得最积极，你别信他的。谢谢剧类的恶魔的涂鸦，谢谢你的涂鸦。我看到了，他往里面灌雷，他灌得最积极了，我亲眼所见。给我东西，这下面有很多小羊。拿了狗杂了是吧？狗杂我没拿呀。那他们应该有一个人拿了狗。对呀。哎呀，我打啥好呢？哎，我记得拿了个，就在你这。打。小陈大骗子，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对，这里狗杂成了。我不打，我打 M4。哎呀，决赛圈好像会刷到我们这里哦。他当时带领着一堆队友疯狂往你那个房子里面灌的，我在天上看得一清二楚。空投250。能拿吗？能拿。能拿。看是什么枪，我去就行了，陈总，你不要动。好。万一动了胎记，等一下就没了啊！回去。锁屁呢？哇！你不是为了那个彩礼？吃鸡了。哎呀！取消你要吗？等我回去选配件。我回去选点配件。你去选呗。刚刚我们打完那队在哪里？盒子这么多。决赛圈大概率会是在我们这个房区了。这游戏现在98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还是98，也不知道它有没有在打折。你们那边现在疫情好点了吗？会出门吗？可以出门啊。谢谢这类的恶魔的点亮。哇！一下子死剩9个人，剩下2队人，承诺。我们要站高了吗？下要炸了。谢谢关注。
我平常挺忙的，其实。那更好呀，给自己放个小假呗，就当。这个假期有点长。这个假期属于不可抗力。你又看看你想一想， have to 知道吗？对不对？不是因祸得福，要不是因为这疫情，我们怎么能相遇呢？对不对？鸡总，鸡总是因为疫情吗？是因为疫情？不是吗？不对，我们因为缘分。小兔子，我感觉我那你穿这个吉利服跟水鬼一样。山顶上有人，山顶上有人。先看一，你看哪边？让他们打吧，我们2个人也不好打，还是5个人。谢谢追的恶魔。全都进来攻你。啊？咱们也要怎么做？大哥进来敢凶你？凶我了吗？哦。我凶你吗？就是那句你到底要看哪边，这句话算凶吗？你都没看我平时还有哪句？你是喜欢拿鞭子抽他吗？啥呀？哦。啥就拿鞭子抽了呀？这句话有点意思啊，有啊，他在有画面了。他在讲没有平时。哎，画面了。这地方，可能他们先相遇，我们后。让他们先打，让他们先打，可能是至少还有一个3人队。是吧？2打3，估计是2打3。走，炸！这房子炸了，我们好打。看到一个。只死的哦。对，3个2打3，没错了，2打3。那个在打药。不是2打3。小厕所。哦，2打2打1，哪有2打2？现在死了一个，肯定是235有一个。2打1。好，2打。我看到他了，190，他在190。不要莽，稳点。他已经按耐不住自己激动的心情了，非要冲上去。别说话。像一头比的犬一样。谢谢侯坏的粉丝灯。